干咳，顺顺。大家好，小池子。近期呢，那个基地啊，陆陆续续的那个有狗狗咳嗽，起初是大宝和那个斗西，然后那个今天呢，发生了就是已经有10条狗，昨天晚上是6条，然后又4条狗咳嗽了。可能我们这个东北当地的气温一冷一热狗狗可能着凉了或者感冒了。今天给它买了点药，然后咱们给它治一下。说实话挺害怕的，挺害怕他们那个生病和离开的。来吧，给他们喂药吧。它听话，对，一掰就掉，这嘎就到里了，可好喂了。它这个不苦，黄酒头糖。都吃了，好喂吧？咳嗽得喂，不咳嗽不用喂。这呢。这正好1瓶是喂60斤的量。他们都现在吐的是白沫，完了，他现在吐呢，给他还瞎了一会儿药。你扒喉咙就下来了，喝了吗？松手，吐不了了吧？好了。给狗狗吃药，刚才那是中药，现在吃那个西药专门止咳的。小花，看，自己一会儿就吃。没有心机的小狗。来黑的。直接就吞了，省事儿。这4个链，4个给他，直接给他吧。睡着了，叭就吃了，吃了吗？直接吞了。这么喂药省事儿哈。来吧，虎子，根儿就咽下去了，它嘴大。味觉啥味儿呢？没了，好吃不？找着味儿了吧？咋没的呀？1瞬间没了，这太快了，那就行了。吃了吗？没人家的吗？又吞了，太快了。